好，有请模特。好，我们接下来把反射区的位置定位一下。好，首先呢，找到我们的左脚脚底，找哪个位置啊？就是我们心脏反射区的这个位置啊。来，大家跟着我一起来做一下。首先找到第一突出点、第二突出点、下沿连线，这是第一基准线啊。来画起来，这是第一基准线在第1、2号突出部的下沿连线就是第一基准线。好，再找到第3基准线，脚4五指指缝竖直往下，这里就是第3基准线。好，它这里有个焦点，这个焦点呢就是心脏反射区中心位置，它的本人大拇指指腹的大小好，画出来之后呢，这个区域就是心脏反射区。那么我们操作的时候就从上往下刮一会儿呢跟大家具体来操作。我们每次定位先找到这条线，第一基准线和第3基准线。如果你们习惯熟练了，找多了以后，直接在心脏反射区一按，然后你就可以直接操作了每次我教大家呢定位就是希望大家尽快的把这个定位的方法掌握了这个心脏反射区找完了以后，找我们特效反射区。我们在调理咳嗽的特效反射区就脚底的咽喉、气管、支气管、肺首先来这点上这里一个位置就是脚中指，这个你看这个肉球球下方有个横纹处，那这横纹处呢，这点上就是我们咽喉反射区，然后它往下这条往下走，这里就是气管反射区。还记得我们上堂课讲的斜方肌中间空的这个部分这里就支气管，支气管反射区。好，支气管完了下来之后呢，这里靠内侧，这里是到大拇指和食指指缝竖直往下，然后这个区域过来，前脚掌走路着地的部分就是我们肺的反射区这部分呢就是肺的反射区。这个类似于一个喇叭口的形状这个区域呢就是支气管。我给大家点了个虚线大家可以分一下，这里是支气管，底下呢这一片呢全部是肺的反射区。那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呢，就是从咽喉开始往下竖直按到气管，然后呢支气管，然后再奏肺。也就是说这个反射区必须要分3段，就咽喉和气管可以连着做，支气管呢要单独做，然后肺呢单独做。那么肺的反射区面积区域比较大到时候操作的时候是一条一条的往下做这里就是在脚底咽喉、气管、支气管、肺的反射区。好，脚底找完了以后呢，我们在脚背上我们的脚背也有咽喉、气管反射区。咽喉首先找咽喉反射区是大拇指和食指指根连接处这个位置凹陷的地方，找到这点很好找。然后呢，从这个指根处往前推到这个掌骨连接处推不动的这个位置就是气管反射区。这是咽喉反射区，这里是气管反射区。要记住上面是咽喉，下面呢这里是气管。好，这两个位置就是揉按就可以了，这两个点操作呢是比较简单的。好，我们左脚反射区就找完了，接下来在右脚很多人上堂课都好几个在问为什么右脚没有心脏我告诉你右脚这个区域是对应的是肝左心脾右肝胆，要大家记得反射区里边对应的我们人体的整个脏腑它不会多一个地方出来的。好，比
比如肺为什么会有两边都有呢？因为我们的肺啊有左肺和右肺，所以啊两只脚都有肺的反射区。那心脏啊是靠左，所以心脏只有一个啊，这跟大家解释一下。好，要跟着一起画啊，左脚画完以后，你就开始画右脚。右脚的咽喉反射区，然后气管反射区，它是一条的，从这里往下。好多人呢在操作的时候要注意一点啊，这点上如果说你有咽喉炎或者是现在咳嗽的，一定要小心点。小心啥呢？不要太疼哭了啊！就在操作的时候，这点在留案啊，一会儿会教给大家，要操作的时候要注意一下啊。现在呢，先画，好吧？先把这个位置画出来。好，到这个指缝处，然后竖直往下。啊，我们整个走路着地的部分全部是肺的反射区啊，这里过来啊，这里啊，这一片呢就是我们肺的反射区。这里我们的喇叭口这个区域啊，这个地方呢，这个区域啊，就是我们的支气管反射区。好，来复习一下。这里是咽喉，下来这条是气管，然后从这里往下走就是支气管，然后这个区域就是我们的肺反射区。那肺反射区是这边呢，这是右脚，右脚代表的是右肺，左脚代表的是左肺。好，脚底找完了以后呢，再找脚背。好，脚背也是大拇指、食指、指根啊，这里是指根交界的地方，这个位置啊就是咽喉反射区啊，这个上面这个地方是咽喉反射区，然后往前推，推到推不动的掌骨啊连接处这个位置上啊，就是我们的气管反射区，上面是咽喉，下面是气管，这两个点啊。靠近脚大拇指的这个方向，这个地方呢是咽喉，这里是气管啊，大家要记住。好，反射区找完了，那么我们接下来是教大家实操啊，两脚并拢，看一下，基本上是对称的啊，除了心脏反射区之外啊，它两脚是对称的，因为我们的肺啊两边都有的。而我们操作的时候是用诊疗棒的大头啊，用诊疗棒大头。首先从左脚开始，左脚哪个反射区啊？我们是从心脏啊，大家开始啊，画完了以后就开始要实操了啊，没有画完的抓紧一点。这次呢，反射区就比较简单啊，一共就这几个啊，但是我们的操作一样不能马虎。好啊，都画完了啊，画完的话我们就开始实操，用诊疗棒的大头，首先一定记得涂一点凡士林，一定不能把脚刮伤了。我看之前呢有个学员反馈的脚可能刮秃噜皮了啊，秃噜皮这应该是北方的吧啊，秃噜皮了以后呢，你这个地方要经常消炎啊，让它把肉长好才能再做啊，一定要小心不要感染了。好，我们在刮的时候用诊疗棒的大头，记住按住反射区啊，按住心脏反射区，按住往下刮压啊，因为我操作的比较多次，所以呢我对于他的脚能承受的力度都比较清楚啊，按住往下刮压，就以他能承受的最佳力度啊。也看到有些人呢之前呢在操作的时候可劲按，用力过猛了以后会导致你身上不舒服啊，所以呢你在操作的时候特别是知道自己心脏有问题，比如胸闷、心慌，或者说你已经有明确的疾病，比如说冠心病或者是心悸或者心动过速这种问题的话，有问题心脏的话，你在操作的时候力度还可以再轻一点我们要记住手法是重为泻，轻为补。重手法你用力过猛的话消耗的比较大，所以你在按的时候以轻手法为主，特别是对于心脏特别是年纪大一点的50、60以上的，那么你在操作心脏反射区的时候建议力度一定要轻一点，不能太重
按住达到鼓膜，你往下刮就可以，不用担心刮不到。我们为什么要做4个4-9呢？渗透4-9法就是为了让你能把反射区由表至里完全能发热不是说要求你做个9次就发热，就慢慢的做。要记住力是可以叠加的，脉冲反射呢持续不断的产生，这样的效果才会好，而且力度越均匀柔和，对我们的身体是越好，它对气血的消耗也是越少的这样的做的话对身体是越有益。特别强调心脏有问题的一定要注意，力度要以轻手法为主。为什么我们讲的是以心脏能承受的最佳力度，最舒适的力度来操作呢？就是为了避免按完以后心脏不舒服避免什么呢？就是心脏有问题的人他就容易表现出不舒服的这个症状。所以呢这里跟大家讲一点一定要注意操作的时候力度不能过大还有一些比如说心脏不舒服，各种不舒服，反正只要你是心脏的问题全部可以来操作这个心脏的反射区它都能得到有效的缓解经常坚持做你坚持做几个月以后，你可以在医院检查一下，很多症状它都会慢慢得到很明显的改善这个呢效果还是很好的。好，我们心脏反射区做完以后一摸发热了发热之后呢就开始操作这个咽喉气管支气管肺了。那么我们今天的主题呢就是讲咳嗽咳嗽引起的原因有很多现在引起的很多都是因为受寒或者说你冷空气呛到了，也有很多出门一被风一吹被呛到了也会引起咳嗽。那么我们整个呼吸道因为诱发性的，只是你当天发的，你今天按效果就会非常好。所以呢大家如果咽喉不舒服干痒或者说声音嘶哑这些等等咽喉部分出现的问题就在操作的时候都可以测大家看我操作的时候是不是很轻，力度都控制因为它里边的阳性反应特别明显，而且呢这模特脚它本身它就有咽喉炎所以我在操作的时候力度要更轻一些，它承受不住，再用点力它就疼了所以大家在操作的时候要根据自己身体实际情况来，不能按得太重我们要求的力还记得不？柔和一定要记住柔和这个词按到呢反射区发热我刮了已经发热了我如果说按标准渗透4-9法做完，那做得非常到位做完呢整个脚能发热至少是24小时，哪怕你是手脚冰冷的人。所以我们在操作的时候一定要多练多实践多练习。我在课堂上带着大家练的话，大家一定要跟着一起做跟着做你就有感觉，有感觉的话你下次在操作的时候就很轻松，学起来就轻松。我希望说我们一起来学习的时候呢，在课堂上就可以去掌握，而不是课后还要再不断的去回看复习，那样将会让大家消耗很多时间。当然如果说你看一遍还学不会的话学不会那就一定要回看把这个反射区本身就很少一次性能记的是最好，记不住呢那就可以做回看好，咽喉气管做完了以后再做支气管。大家记住做完每个反射区之后，你感觉你的润滑的凡士林或者说你护手霜少了一定要及时加不能把皮刮破，不断的强调这点，因为刮破了